了就是肉粽节为了驱邪解疫，这个各地民众拢有出这个午时水有这个习俗，啊，大部分拢因为疫情的严重呢影响到，所以讲呢宣布取消。不过伫台中、国馆、甲高雄、凤山这边，今年赶快依照上这个案例呢，提供民众来提这个水，现场有真侪人伫遮入金，甚至呢惊动警方伫遮呢现场甲苦劝。啊，伫嘉义呢，嘉义有一个洲南盐场。逐年出这个午时盐的活动，即是改线上直播的方式，保留这个习俗，嘛，互这个民众有安全距离。台中古关山泉水不停从岩壁涌出，一群人拿着大水桶蹲在地上取水，水质不止清澈甘甜，挑对时间来拿，就是具有辟邪效果的午时水。相传端午节这天，在中午11点到下午1点这2小时阳气最盛，将午时水装回家洗澡、煮开泡茶，能够驱邪去除厄运。不过现场车辆越来越多，远警不敢大意，马上举牌要求民众保持好距离。同样的场景出现在高雄，1、2、3、4、5，随便一数都超过10个人。凤山龙目井300多年历史，每到端午佳节，大家为了辟邪的习俗，都会来到这边，但距离靠得这么近，恐怕还没保平安，先增加了染疫风险。民间的习俗，一个诱保家庭的一个观念，请志工还有请守队来保持距离。群聚的风险在所难免，就有地方干脆线上直播。正午之时，正10日我们收的盐叫做午时盐。2名工作人员拿着耙子推呀推，嘉义洲南盐场不只有午时水，加上这本身就有辟邪含义的盐，效果双倍。今年吸引的索取人潮到不了现场，统统涌到了网络上，让这个习俗持续举办。华视新闻黄富张春峰、许达人、谢玉兴，台中高雄报道。